陈平讲堂这一期的课程邀请大家来读英国诗人奥登和波兰诗人辛波斯卡的诗。这两位二十世纪重要的诗人，他们的作品形成了奇特的对比。奥登的诗表面上看起来如此的复杂，如此的艰难，但是如果你把奥登放回到他的那个时代，他所碰到的痛苦跟他所碰到的问题，突然之间他到底在讲什么，他试图要说什么，变得如此清楚。辛波斯卡刚好相反，表面上看他的诗那么样的直白，立刻瞬间的感动我们，但是如果我们知道他来自于波兰，那是一个什么样的国家，那是一个什么样的文化，以及那是一个什么样艰难的时代，突然之间他的诗里面有伤口，有悲剧，有非常复杂需要我们耐心挖掘的东西藏在那里。